好，我是赵老师。我们这期视频呢，要给大家讲一下这个百家姓里面这个楚这个字，它是上下结构啊，上面要略宽一些，稍微扁一点，不要给它写的太长。尤其是这个离呢，下半面这个竖，大家注意没有啊？你上面可以略微往上延伸一点，但是下面这一段不要写的太长。为什么？为了让上下两部分衔接的更紧凑。所以你看它们两个接触的地方，哎，都要避让一下。你看这个竖就要稍微短一些。如果你上面这个离写特别长，这一段会很丑的。哎，上下会显得不紧凑，一定要注意。那下半部分，你看，你需要注意的是，撇要收一些，不要写的太长。再一个，捺要放开，舒展，这是主笔，这个字里面的主笔，捺画一定要舒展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字的书写，你看上半部分这个临，大家看一下，哎，它都是，包括这个横钩都是往右上倾斜的，横，哎，你看往右上斜，然后竖。哎，注意这个竖不要给它写太长啊，下半部分，然后撇出尖儿，点儿，哎，第二个木，大家看一下，两横错位，有同学写这个临的时候就总喜欢两横这样对正它，这样不要这样写，这样写的话左右两边会显得不紧凑啊。你看这个横和点这不是有这个空隙吗？我们就正好从这写，哎，写上去，左右两边错位，你看。哎，它从它这儿穿插一下，会让两左右两边更紧凑，两竖你看间距也就近了，会写的比较瘦一些。然后你看撇，这是个点儿，哎，这样子。注意我这个竖有点稍微有点长了啊，再短一点，这样可以。哎，你看这个临，它是左低右高的，你看看，哎，是这样子的。然后横钩和它一样。左低右高往上斜，哎，这个钩要短小有力，不要咔一下写太长，一定要注意啊。你看上下两部分，你看这个竖短了，它就衔接的显得紧凑，然后竖，哎，小横，然后撇，这个撇不要写太长啊。好，然后捺，出捺脚，注意到这儿的时候要平出捺脚，哎，这个捺。不是说那样卡一下这一条线就下去了，你走到一定位置的时候，我们要出捺脚，改变一下方向，你看平出捺脚是这样子的啊。这个撇其实还可以再短一点啊，这个撇不要拉得太长。这是楚字的书写，大家看一下，哎，上面这个临字往上斜，包括横钩，然后捺画往下压，这个字重心会比较平稳。好，我们再来给大家示范一遍啊。哎，首先你看横往右上斜。竖下面短一些啊，不要给它写长了。然后撇点儿，从这里穿插一下，再来一个横。哎，这边要高一些。然后哎撇，然后点儿。看上面这个临，左低右高。然后我们来看下半面横钩，哎，可以了。哎，这边基本对正啊，不要伸展的太长。然后竖横，哎，然后撇，然后捺出捺脚，哎，这是楚字的书写。好，我们这期视频楚就给大家讲解到这儿了。